外面搬进的是什么人？是一个算命的瞎子。瞎子，听说他是从西沙来的。西沙来的，快快有请，快快有请。命里有日总须有，命里无日莫将军。允许王君生沙土，云来荒漠变龙水。孙明真有力量。先生，你是从西沙来的？真是。小姐尚有兴致，不妨算上一名。先生，请说。尔等退下。是。请问小姐，你要算的是谁的命？我要算的是西沙王子的命。王子？请问小姐，你是王子的什么人？先生，还是算命吧。好，算命吧。是
心，据王子他从宝剑之下到城去，光阴流水容易付一计，不去有利己。王子长人到17岁，送上父母去过的父义之中与公子，王子遇见了公子，你怎么会知道的？我是从命里说出来的。说出来的。那么公子叫什么名字？公子的芳名叫义小姐，你怎么会知道？王子遇见了公子，看来又怎么样呢？公子美貌似少鱼，那王子是今生遇风雨。他们是一见钟情，一相遇，两心相印定8岁，相压明年趁来时，小别重逢再5岁，那王子爸妈谁人去？公子红军反归来，昨夜用意到成天，那王子他是满心欢喜来访去，老金了一句人不见，一头听上去不王女，王子叫张色公去，几年难诉相思曲，那是流离在要想念是不能去，恩恩啊上是上是公公子，一弄得变作两头人，王子到当别人他进了这家中出去，不用他的回答碰到几道题，王子两人怎么样？快不及。这个年纪快不见了。是的，和我一样的，快不及。那么你的眼睛怎么会看不见的？我
我国重返俱王宫，神年桃花心悲伤，十件衣裳宫门望，到夜里坐着相思忙，一觉醒来神不见，未有人欲照还苍，他只有一曲古今悲往事，只落得今生凄凄相叮当。于是他叫张给办理糊涂，于是娘风餐哟说不出当，赶紧把那悲歌唱为赵金公子飘找到了公子，他找到了公